我想问一下张主任哈，这个贝母百合汤在咱们中药搭配上，这合理吗？合理不合理，关键要看是不是对症用药啊。那像大王刚才那样咳嗽这样的情况，可以。大王这种咳嗽呢，就是特别明显的燥咳或者是干咳的一种表现，是比较适合使用贝母百合汤的。这不停的咳嗽，这就是燥咳。燥咳的最主要的特点呢，叫做连声作腔。连声作腔呢，那意思就是呛咳，就像是吃东西被呛住了一样。那样，咳嗽呢不是一声两声断续的这种咳嗽，阵咳。然后呢就是没有痰很少，或者是这种痰呢有一种粘滞在嗓子的这种感觉。再一个呢就是咽喉部有比较干燥的感觉，咽干咽痒的感觉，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特点。此外呢，可能还会有伴随其他的一些阴虚啊，这些症状。还有张主任啊，刚才咱们说到的这个贝母百合汤，这属于哪种护肺方法呢？贝母百合汤是比较典型的润肺的一个止咳化痰的方法。肺脏呢，从中医角度上讲，它主要的生理特点呢，或者它的功能呢，就是一个叫司呼吸，就是它是主气的。肺脏的功能如果受损之后，最主要的表现就是咳嗽。咳嗽呢，从我们临床上看呢，它不仅是有燥咳这一种咳嗽，实际上有很多分型的方法，比如说就风寒的这种咳嗽，还有风热的咳嗽，还有风燥咳嗽等等，这都属于外感的咳嗽。另外还有一些内伤咳嗽。大王刚才这种咳嗽呢，就是燥咳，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外伤咳嗽中的一种。这种咳嗽就比较适合使用润肺的方法。贝母百合汤呢，就是一个很好的治疗的一种食疗的办法。那咳嗽的话是有痰好还是没痰好呢？有痰没痰它都有问题，并不是说没有痰就轻，有痰就重，这个是两个概念。没有痰的情况下，它可能是一个哮喘的一个表现；有痰呢，可能就是一个支气管炎或者是说肺炎的表现。同样都是疾病，不同的表现而已。就像刚才我说过哈，就咱们普通老百姓在家里，如果说是家里的家庭成员咳嗽了，那第一反应那就是买个梨，弄点川贝，放点冰糖，对，一块煮一煮，把它喝掉，就能够治疗咳嗽。这个方法对吗？大家都有这种常识，就是一咳嗽，轻微咳嗽啊，早期啊，感冒早期啊，都会用点这个梨带冰糖，然后川贝煮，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办法。川贝呢，它有润肺的作用。刚才讲它呢，既能润肺，又能养阴，还能止咳化痰，是非常好的一种可以作为食疗的一种药材。再一个就是治疗咳嗽的，像平常咱们能够常见的这些东西，就像刚才您说的川贝也好，枇杷是不是也算？对，还有什么呀？咱们枇杷叶呀，它就是一个润肺化痰的一个很好的一个药。生活当中常见的这些还有什么？百合，刚才我们讲的贝母百合汤里面的百合就很好。刚才好像也有观众问过，就说百合是不是可以止咳？百合呢，它主要的作用是用来润肺和养阴的，相对止咳来说，并没有川贝那么好。但是川贝加上百合就是一个绝配，就是非常好的一个搭配。既能滋润，又能止咳，又能养阴，非常好。而且百合口感也好，非常适合食疗。您刚才提到啊，这个贝母百合加在一起是绝配，但是这只是对于燥咳的人来说，那更严重一点的人，他应该怎么治呢？更严重一点呢，就不仅仅要食疗，就要用药物治疗。百合固金汤呢，就可以作为一个选择的药物之一。百合固金汤，百合固金汤呢，它主要用于肺肾阴虚、虚火上炎，而出现的这种肺阴亏虚啊。燥咳，甚至会出现痰中带血的这种情况。就说百合固金汤呢，我在临床呢经常用来治疗慢性咽炎的病人。我举的这个例子呢，就是一位中学的老师，他呢最近呢也是可能要临近考试了，比较着急上火，经常也要在班里要讲课比较多，用嗓子比较多，然后他那个咽炎症状就加重了。咳嗽就像刚才燕磊哥这样是一种干咳的这种表现，嗓子发干发痒，咳嗽比较重，甚至呢早晨起来会有一点痰里带点血的这种情况，这就比较典型的肺阴亏虚、虚火上炎引起来的肺络受伤出现的咳痰带血，就给他用的百合固金汤。你有没有感觉自己有点肺阴亏虚呢？我有的时候就是说话之前的时候，老是觉得嗓子里有痰，想咳嗽的感觉。
可能是我估计平常您也是有一定的咽炎的可能。对，平常用嗓用的也太多。像您说的，我这种情况就属于这个阴虚吗？肺呀，它是主皮毛的。如果肺阴亏虚呢，它不仅是咳嗽，可能还会表现在其他地方，比如说皮肤可能会有干燥的情况。我们很多人，尤其老年人，到秋季之后出现皮肤的干燥、瘙痒。那么怎么判断皮肤干燥呢？有一个最简单、最简易的办法，就是我们伸出手来看一下我们的前臂。前臂内侧的皮肤呢是比较娇嫩的一部分。如果这一部分的皮肤您摸起来比较粗糙，或者是有一些干燥的皮屑出现呢，那就是说明您皮肤干燥了肺阴亏虚了。怎么样，磊哥？有没有我这不大滑溜的感觉？吹弹可破，拉倒吧！像大白藕一样的。你是哪吒吗？还大白藕呢？我们现场的叔叔阿姨，感觉一下自己有没有出现不是很滑溜的情况？都还行哈。那说明这身体还不错。说明大家的肺不虚。没有肺阴虚的情况。对。然后头发也比较干枯，没有光泽，也是一种肺阴亏虚的表现。然后再就是肾阴亏虚，肾阴亏虚呢，它那个阴虚火旺呢，就表现比较明显一些。比如说会有这种五心烦热，晚上有盗汗或者是一活动就会自汗出汗这种情况。还有张主任，你看最近这天气也不好，空气质量也特别差，是不是跟这个情况也有关系呢？肯定有关系。我们在临床也发现。入冬以后，这种咳嗽的病人特别的多，有的呢不一定是感冒了，可能就是环境因素空气污染造成的这种咳嗽，很多见的。那像出现这种情况，我们平时在家里，可以采取什么措施来防护一下？那就看您具体的情况。如果是干咳没有痰呢，就是用这个贝母百合汤润肺比较好。如果您痰比较多，尤其是早晨起来或者吃了饭以后，经常咳那样的泡沫痰。有一些慢阻肺的病人老年人，长期抽烟的病人可能会痰多，这个我就比较建议他们喝点萝卜汤，就是对，白萝卜煮水的这些，就是萝卜呀、苏子呀、杏仁可以放在一起煮水喝，效果也是不错的。就自己在家里就可以煮了。对，可以的。如果加上川贝也是可以的。刚才呢，张主任提到了很多在家里自制这个润肺的小窍门其中就提到了川贝母。那具体我们在家里应该怎么制作呢？川贝百合汤的制作方法：取川贝6至9克，百合15克洗净，与适量冰糖一起放入锅中，兑入适量清水，大火煮开，小火慢炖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即可食用。对于阴虚燥咳有很好的缓解作用，可以达到养阴润肺的目的。好，短片看完了我相信大家也都学会了。而且呢，这个汤它不用长时间喝，只要身体里的这个燥热去除了，就可以不用再喝了，是这样吗，张主任？是这个样你也可以为了保健嘛，隔三差五的喝上一次也可以的。好，刚才我们学会了第一个汤叫做贝母百合汤。那接下来这个汤又对咱们的肺有什么样的作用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下一节您将看到不同咳嗽对应不同治疗。芈月传中的汤水方还能治疗哪种咳嗽？雾霾天保护肺，专家推荐哪些食疗汤补？不要走开，马上回来。刚才我们学会了第一个汤叫做贝母百合汤。那接下来这个汤，看过这个短片之后我感觉都饿了。确实，这个白果老鸭汤在色香味上都特别不错。张主任，这个白果对咱们身体有什么样的好处白果是用来敛肺的，敛肺气的。肺气为什么要敛呢？应该说咳嗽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但是如果咳嗽时间长了，或者是咳嗽比较剧烈、比较重的话，从我们中医角度上讲，时间比较长了，那就会有出现肺气亏虚的表现，就是肺气耗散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得用一些敛肺止咳的药物，就像白果这样的药物，用来敛肺气。我这有的时候咳嗽的狠了以后我觉得整个这个胸腔都震得疼。我们在临床可能看到比您情况还重的病人，咳嗽的都会出现气胸的，也会有咳嗽的，就是像刚才我讲的那位老师把嗓子咳破的也会有。像这种情况下，我们就建议用一些敛肺止咳的药物，就是它有镇咳的作用。但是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敛肺的药物呢，不应该在最早期的时候使用，就是说在咳嗽早期，那是一个正常保护性反射的时候，它是为了把异物排出去而出现咳嗽，那我们不应该过早的止咳，过早的镇咳。
只有在咳嗽时间比较长，出现了一些不良反应的情况下，我们就需要用镇咳的药物了。白果老鸭汤，这老鸭它每次都吃，这个造价也太高点了，有没有便宜点的汤？比如说还是说白果啊、五味子啊这样的药物都可以入药膳，你可以煮粥都可以，尤其是白果可以煮粥的，但是要注意白果是有小毒，不能用量过大。也注意它的煎煮的时间要长一些才可以。大概多长时间呢？至少要煮沸半个小时以上。其实白果呢，就是我们经常说的银杏果，是非常常见的一种食材啊。同时呢，还得注意，如果您咳嗽时间比较长了，光用药膳是不能解决问题的。这里我就给大家要推荐一个方子，叫定喘汤。定喘汤呢，我们从它的名字一听就是说用来治疗哮喘的。确实它就是一个治哮喘的一个比较经典的方子。哮喘呢又分很多的类型。定喘汤治疗的主要就是一个热哮。热哮的话，也就是说这个病人体内呢是有痰热的。他可能外面呢是有风寒的表症，还没有去除，但是主要是以痰热为主，可能会出现憋喘啊、咳黄痰啊这种情况。尤其喘息比较重，这个时候就推荐使用定喘汤。定喘汤里呢，我们可以看到有白果、有麻黄。麻黄呢，它主要是宣肺为主的；白果呢是敛肺为主的。这样呢，就一宣一敛，这样就是肺气就能够得到正常的宣发速降了。好，主任，我问一下啊，是不是一咳嗽就表示这是你感冒的症状最为明显的一个症状啊？咳嗽是感冒症状之一，但是并不是所有的感冒都有咳嗽症状的。感冒和咳嗽还是两个疾病的诊断。感冒呢叫上呼吸道感染，它呢最主要症状呢可能是一些，比如说有恶寒、有发热、有咽部的症状，咽干啊、咽痒啊、咽疼啊，不一定会有咳嗽。当然，大部分感冒的病人都会有出现咳嗽的症状。但是也是就像我说，咳嗽也不一定就是感冒啊，咳嗽可能会比感冒更重一些。咳嗽可能是一些，比如说支气管炎、肺炎，还有其他的，甚至更严重的一些疾病的表现。我们有个同事啊，岁数也不大，挺年轻的，那可注意自己的对自己身体的保护了。一到了秋天，还没进冬天呢，就把自己就已经全副武装捂起来了，裹成大粽子了啊！对啊，然后那个你看人家这一冬天，人家也不感冒，人家还真是这样啊！别看平时蔫蔫的啊，对，可能不你看不一定感冒。我经常锻炼身体，锻炼身体完了以后，可能穿的也比较少。然后汗出的比较多，然后就这样，一冷一热就容易感冒。您说的是非常多见的一个现象。健身肯定是要大量的出汗，出汗以后呢，毛孔开放以后特别容易受寒。这个我们健身的同时一定要注意保暖。张主任，刚才我们也看到了啊，这《芈月传》中提到了白果老鸭汤，您又提到了这个定喘汤。那什么样的人适合喝这个定喘汤呢？比如说他可能会有发热，会有这个恶寒的表现。痰热内蕴的表现呢，就是说有咳嗽、气喘、吐黄痰这种情况，有这种病人呢，就适合用定喘汤。我觉得您刚才说的这些症状啊，都跟咱们身体，比如说肾虚会表现的一些症状很相似。因为肾呢是这个我们的先天之本，肾虚呢，它肯定是人的机体的免疫力就会下降，肾虚的人也容易出现各种病症，包括咳嗽、气喘。肾虚的这种喘呢，它和一般的气喘还不一样，我们叫动则气喘，就是一活动就喘。那个白果老鸭汤适合治您说的这个肾虚带喘的人吗？白果老鸭汤对肾虚就差一点了。我建议在里面再加上一味，加什么呢？芡实。芡实，对，芡实你不知道吗？芡实糕我吃过。芡实就是你芡实的。嘿。芡实是一个非常常见的食物啊。芡实呢也叫鸡头米。它有很好的这种健脾补肾的这种作用，可以入药膳，也可以煮粥喝，尤其可以煮粥，效果还是不错的，口感也是不错的。怎么判断是肾虚？肾虚呢有非常典型的一些表现，比如说这个有腰膝酸软的表现，腰膝酸软，对，经常会觉着腰和没有劲儿两个膝盖没劲儿，老觉着乏力这种情况。还有呢，就是比如说，男性有遗精，女性呢是有带下，这也都是肾虚的表现。有肾阳虚的病人呢，会出现四肢末端的这种，四肢不温四末不温的这种情况。就是冬天的手脚发凉。对，肾阴虚呢，尤其是女性可能更多一些，尤其更年期之后的女性，肾阴虚会表现得更多。
就会有这种五心烦热、潮热盗汗这种情况。通过这些症状呢，我们可以简单的判断一下是不是自己也存在这个肾虚的情况。如果有呢，就可以吃点芡实，煮粥喝，还是很好的。但是呢，除了这个敛肺的作用呢，白果就现代医学来说，它还有很多其他的作用。比如说它有这种抗动脉硬化的作用啊，也是很好的。好，接下来我们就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这个白果芡实老鸭汤是怎么制作的。把白果掰开，取出内芯儿。将剥好的白果20到30克用沸水煮至80%熟，放到一边备用。将鸭肉切小块，飞水捞出，将飞过水的鸭块放入高压锅内，水要没过鸭面，放姜片，少许料酒清炖。等到高压锅上气儿，炖20分钟后关火，稍放凉后开盖。此时才放入煮好的白果和30克芡实，一起再煮5至10分钟，不需要加盖。出锅时放盐即可。好的，刚才我们说了润肺和敛肺，那怎么去保护肺呢？接下来我们看一段《芈月传》，其中呢讲到了一个食材，看看它是怎么保护肺的。瞧，水会五味子，它浑身是宝，能祛风活脉、调气止痛、清肝明目。果子成熟后还香甜无比。既然如此之好，咱们就带回去给魁姑，这也算物尽其用。好啊，摘下，我去那边看看。好。张主任啊，这个叫做水会五味子，那跟咱们平时说的五味子是一个样吗？他说的水会五味子嘛，就是南五味子。南五味子主要是用来做食物的入食材的。我们入药的是北五味子。顾名思义叫五味子嘛，就是说酸苦甘辛咸五味俱全。根据中医的理论说五味入五脏，那么这个五味子呢，它就是说各个脏器它都会有补益的作用。南五味子这个东西呢，外面看起来就像菠萝，把里边的肉打开就像荔枝，闻着有苹果味。吃起来像葡萄。南北五味子这些功效差不多，但是以北五味子的功效擅长。张主任，刚才我们看到啊，这个《芈月传》当中，芈月提到啊，用了3个词儿来形容这个水会五味子。他说祛风活脉、调气止痛、清肝明目，这真是它的药效吗？实际上和临床稍有些出入。刚才讲过，北五味子它主要是补益五脏，既能够补肾，又能补肺，而且能够养心安神。对于肝脏来说，它还有降转氨酶的作用。也就是说，这五腑六脏用五味子都能够补到。对，是，这是平常咱们大家伙工作一天也很辛苦了。咱先不说咳嗽的事儿了，回到家以后往沙发上一坐就不想起来。其实您刚才讲的是一种亚健康的表现。通常呢，亚健康的病人呢都会有这种乏力、气短、懒言、倦怠这种症状。夜间呢会有这种睡眠不佳、入睡困难，或者是说睡后容易醒的这种情况，这都是亚健康的表现，或者说这也是一种气虚的表现。而肺气虚呢，最主要表现就是说容易感冒容易出汗，一动就容易出汗。张主任，您能给我们介绍一个，就是比如说以五味子为主的一个汤药吗？比较典型的就是生脉散，然后有一个食疗的方子叫君臣生脉汤。君臣生脉汤，对。君臣生脉汤呢，它是在生脉散的基础上又加了2味，一个是猪心，一个是猪肺。为什么叫君臣生脉汤呢？心呢，我们知道是君主之官，肺呢就是为臣佐之官，所以猪心和猪肺就视为君和臣。五味子、麦冬和生晒参呢，就是生脉散的方子的组成。整个方子就叫君臣生脉汤。在市场上也都可以买到这个猪心和猪肺，平时在家是不是就很简单就能做出来？是，这是非常简单易行的一个食疗的办法。比较适合这种肺虚肺气亏虚和心气亏虚、心阴亏虚的病人。比如说肺虚呢，它表现的就是久咳少痰。久咳少痰呢，就是指的咳嗽时间比较长，痰比较少一些。咽喉可能会有干燥的情况，口干舌燥、鼻燥，气短自汗，也就是说稍微一动呢，就会感觉有乏力、气短，一活动就会出汗，这是肺气亏虚的表现。心气虚或者是心阴虚呢，表现呢就是心慌、气短，
头晕乏力、失眠多梦。尤其是这种失眠多梦呢，是一个心气亏虚比较典型的表现。经常会觉得有心慌，叫心悸经常会稍微有一点动静就特别害怕，这种心惊胆战的这种感觉，也是心气亏虚的一个表现。好，接下来我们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这个君臣生脉汤是怎么制作的。君臣生脉汤的制作方法：取猪心、猪肺各100克，切成小块，汆水捞出。锅内加入清水煮沸，放入生晒参10克、麦冬15克、五味子6克，炖1个半小时，下盐调味即可食用。我们看到了啊，这个方法还是很简单的。那接下来张主任，我想问问您啊，什么样的人群不适合喝这个君臣生脉汤？素食的患者不适合。再也就是如果这个病人呢，舌苔比较厚、比较白厚或者是黄厚这种说明体内有热或者有湿气比较重的，也是不适合的。我这个身体吧，平常不太好，冬天呢经常的咳嗽，儿子呢很孝顺，给我买了那个阿胶。我想问问，这个阿胶适合我的这个身体吗？对咳嗽有用吗？阿胶是一个非常有名的滋补的良品但是阿胶呢，它也是有自己的适应人群的。阿胶最主要的功能呢是滋阴补血润燥。对于咳嗽来说，肺阴亏虚的咳嗽，刚才讲如果是有咳血的这种情况，甚至有一些结核的病人，我们中医就是讲肺痨咳血呢，就比较适合用阿胶这样来补阴既能养肺阴，又能够止血补血。这阿胶不都是女同志滋补的佳品吗？这男的一般都不吃这个是吧？男同志也是可以用的。也可以吗？对，补品是分男女，但是它更关键的说是应该看你的病症适不适合。如果男同志也会有血虚的这种情况，阴虚的情况也会有，尤其一些经常吸烟的病人，男同志抽烟多，实际上香烟呢，从中医角度上讲就是一种毒邪，它对这个肺脏呢会造成一定的损伤，损伤到一定程度就会出现肺阴亏虚的表现，甚至会咳血出现咳血的情况，那也是适合用阿胶。你听了吗，大叔？你平常抽烟，你看了吧？你可以冬天吃点阿胶哈，怎么不抽？你抽啊！你得多吃点，磊哥。